Hello，大家好，我是程序员云峰，今天来给大家介绍一个使用 BNB 套利的好方法，它就是闪电贷。闪电贷顾名思义就是闪电贷款，这个贷款能够借的时间几乎只有几秒。那我们如何通过这个挣钱呢？这个就需要用到我们的闪电贷套利机器人了。今天这个视频我会来教大家闪电贷的一些操作原理以及如何使用这个机器人。首先，我们这个机器人的操作原理就是它会通过极低的本金来借取高额的贷款，然后通过这个贷款来立马购买加密货币。由于每个平台之间、每个加密货币之间的价格都是有一定的相差的，就比如 A 平台的 X 代币价格为50 USDT， 一个 B 平台的 X 代币价格为100 USDT。闪电贷借10万 USDT 在 A 平台购买2000个 X 代币，然后立马就在 B 平台卖出。闪电贷还10万 USDT 加100 USDT 的利息，我们就总共获利9900 USDT。当然，这只是介绍一下大概的基本原理，实际情况肯定赚不到那么多，但是也还算不错。这些也都和我们所投入的本金以及各个平台之间相差的价格息息相关。只要我们抓住闪电贷的机会，每天都能够获利。好了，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开始教学。首先，我们打开 Remix 的官方网页，这里是我们编写代码的地方。鉴于很多小伙伴没有学过代码的相关知识，所以我提前将本视频需要用到的网址还有代码链接写好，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在视频下方简介中找到。第二步，我们来到左边，点击名为 Contracts 的文件夹，然后单击此按钮来创建一个新文件。我们需要将这个文件命名为 bnbflash.so。第三步，我们需要从视频下方简介中找到智能合约代码链接，复制粘贴到网页就可以打开了。我们现在复制全部的代码，然后粘贴到这个新文件中。第四步，我们到左侧的菜单中点击第三个选项，选择 0.5.0 的版本，然后再点击 Compile 编译按钮。这里显示了一个小绿勾之后，就代表编译成功了。第五步，我们转到左侧菜单的第四个选项，在这里我们将配置我们所编译的环境，点击 MetaMask， 接着 Remix 将连接你的小狐狸钱包，连接后单击 Deploy 旁边的箭头，接着在这个命令字符串上将 Token 命名为 BNB Flash， 代币简称 BNBF。最后的贷款金额，这里一般是填写1000，初始抵押越高，回报也会越高。填完信息之后，点击交易按钮，然后支付笔 Gas 费，等待创建一会儿。看到已经确认交易了之后，接下来我们需要添加初始抵押，这是闪电贷套利的关键一步。到左侧新创建的合约这边，复制合约地址。复制好了之后，打开小狐狸钱包，然后点击发送，粘贴前面的合约地址，然后选择你想要放置的流动性数量，建议最少放入3个 BNB， 以便成功执行闪电贷流程。需要你有足够的初始抵押才能执行，这个添加的越多，收益也是越多的。我选择添加 3.3 个 BNB， 然后等待网络确认。好，确认了之后，我们点击这个小箭头，然后点击 Action 按钮，支付一笔 Gas 费，等待交易。好了，现在闪电贷就开始运行了，我们等1个小时左右，回来看看，然后我们看看能套利多少个 BNB。好了，小伙伴们，我回来了，让我们检查一下钱包，看看这段时间有没有赚到钱。我前面转入的是 3.3 个 BNB。现在回来了 5.17 个 BNB， 差不多是赚到了 1.87 个 BNB。 在我看来，这个收益还是不错的。这个套利完成的时间是不规律的，会因市场价值和你执行闪电贷流程的特定时间而不同。有时候几分钟就会回到原账户，有时候也可能会需要2个小时，大部分都是在1个小时之内能够完成的。闪电贷是个比较稳定的赚钱方法，在编译过程中有遇到不懂的问题，或者是想要购买正式版代码的，可以联系我的 Telegram 账号。好了，各位小伙伴们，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是程序员云峰，别忘了点个赞，点个订阅再走。